大家好，我是小薇。近期，一个名为 YUPP 的工具发布，不但集成了500多种先进的 AI 模型，且可以免费使用。首先，点击视频下方链接，使用自己的 Google 账号登录，在对话框中输入任意的提示词 ，YUPP 就会随机选择2种语言模型，生成2组答案。选择并完成评价后，就可以进入 YUPP 的操作界面。YUPP 提供超过500种的语言模型和图像模型，且提供了主流模型的实时排名。现在，点击对话框下方的 Model 选项，从列表中选择一种模型即可。如果需要生成图像，只需开启对话框中的图像图标，选择一种图像模型即可。YUPP 已经集成了最新的 Imagen 4 Ultra 和 Flux Context Dev 模型，且可以免费使用。设置完成后，输入提示词并生成图像即可。YUPP 每次会调用2种模型，大家可以进行对比或打分。完成打分并参与调查后，还可获得刮奖卡以及额外的点数奖励。在对话框中输入新的提示词 ，YUPP 就会匹配对应的模型，对原图进行修改和编辑。除了图像生成功能，我们还可以通过 YUPP 使用各种主流的语言模型。例如，选择 GPT 4.1 mini 模型，输入提示词即可获得准确的答案。在图像生成的时候，点击最右侧的编辑按钮，还可选择一种图像风格。例如，使用 GPT-4o 模型生成一张吉卜力风格的图像。值得注意的是 ，YUPP 会随机匹配一种图像模型，方便用户对比效果，并完成打分。YUPP 鼓励用户参与评价，每次可获得200到500点额度。如果经常参与评分，则可以无限免费使用各种模型。如果对生成的图像不满意，还可点击下方的 Show More 按钮，生成更多的图像。YUPP 同时支持附件功能。例如，我们可以从本地上传一张图像并输入指令，使用指定模型完成局部编辑。点击视频下方链接就可以免费体验。然后，我再为大家分享几种近期发布的人工智能工具。Cooley， 由于市场需求过大， AI 作弊工具 Cooley 在近期获得了 A16Z 的1500万美元 A 轮融资，估值已达 1.2 亿美元。Cooley 的操作方法非常简单，在考试的时候开启，即可实时监听你的屏幕和麦克风，把正确答案输入到耳机，帮你顺利通过面试、考试、销售等场景。尽管传统的考试和面试环节正在加大风进 AI 外挂，效果却非常一般。先进的技术依旧可以轻松绕过各种监管，帮助考生获取正确答案。也就是说，在不久的将来，默认借助 AI 工具进行考试，将会是大势所趋。据介绍， Cooley 助手通过隐藏设计，对其他人不可见，具备很强的隐蔽性。点击视频下方链接就可以免费体验。目前 Cooley 仅支持 Mac 系统，大家可以尝试。2. 可伶音频生成。本周，可伶宣布上线视频音效功能，限时免费开放。该功能可以在生成视频的同时，同步生成高质量音效，且支持上传视频或调用历史作品，一键精准匹配音效。登录到可伶，在视频生成页面开启音效功能即可，该功能完全免费。或者点击左侧的视频音频选项，从本地上传一段视频，点击音效生成按钮。该功能每次可生成4段音效，大家可以根据需要选择。点击视频下方链接就可以免费体验。此外，可伶还更新了纯形同步功能，且支持角色选择、时间轴调整，并支持处理最长60秒的视频。选择可伶的 Lip Sync 功能就可以免费体验。3. Runway 新动向。根据科技媒体 The Verge 报道， Runway 即将推出由 AI 生成的互动式游戏。据介绍， Runway 即将在下周推出这款游戏，目前仅支持图像和文本生成。Runway 表示，将会在年底推出支持视频生成的游戏，
且会和游戏公司进行合作。尽管时机还不成熟，人工智能技术将会逐步被用于游戏制作，并有效降低开发成本。4. Xverse。本周，字节发布一种全新的多主体控制生成模型 Xverse， 能够实现对特定主体的精确和独立控制，而不会干扰图像的潜在变量或特征。也就是说，该模型能够提升对单个主体特征的控制能力，并增强了对语义属性的精细操作。和同级工具相比， Xverse 能够最大程度保持参考图的主题特征，并会根据提示词生成最符合描述的图像。从演示画面可以看出， Xverse 能够精准控制单一主体，即使在不同的姿势、服装和环境下，也可以精确保持人物身份的一致。此外， Xverse 还可在同一场景中控制多个角色，并最大程度减少多主体之间的干扰。Xverse 同时支持风格参考功能，且可控制照明、姿势和风格类型。5. Kria 更新。本周 Kria 在第一时间接入了 Flux Context Dev 模型，并面向全部用户开放使用。登录到 Kria， 选择 Edit 功能，从列表中选择 Flux Context Dev 模型即可。上传一张参考图，即可通过文本命令完成编辑。目前，免费用户每天可获得一定的额度，可编辑10张图像。通过多组测试， Flux Context Dev 模型具备强大的图像编辑能力，在局部编辑和风格转换效果方面，甚至要超越热门的 GPT-4o 模型。6. Sirius 机器狗。近期 Hambot 推出了集成了 OpenAI 模型的 Sirius 机器狗，可以进行语音对话并完成一些敏捷的动作。据介绍， Sirius 的腿部和头部内置了14个运动轴，并配备了名为 Neural Core 的专有关节，使其动作更加自然和顺畅。Hambot 表示，该机器狗适用于平坦的室内表面，不适合进行室外玩耍。其续航在运动状态下可达40到60分钟，充电时间约为1小时。目前，该机器狗已在 Hambot 官网开启预售，预售价为1299美元。在官网预付20美元，则可以锁定649美元的最终价格。点击视频下方链接就可以了解详情。今天的节目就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支持和观看，欢迎大家点赞、关注、留言。如果你有任何问题，也可以通过邮件联系小薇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